欢迎回到昭和实验室。在前几集的昭和实验室推出之后，很多留言提到啊，为什么最强的好像其实是常青人的摄影师。所以今天这一集呢，我们特别把我们的摄影师搬到镜头里面，然后来跟他实测一下，到底摄影师是不是真的跑得比教练还要快。这段的比赛当中，我们即将会在这个操场进行一场200公尺的对决。我们会互相拿着这个机器，这个就是这个，然后跑200公尺的距离。这200公尺距离当中，我们会互相摄影，在这200公尺来比拼一下，到底谁跑得可以比谁快。所以谁如果镜头变成从前面拍过来，代表那个人已经输了，赢家通常是拍后面的人。 OK， 那我们就开始实测吧， GO。 我是制作人 Chris。反正规则就是两人轮流拿三公斤的摄影机交换，共跑两次200公尺来验证拿摄影机是否跑得比较快。他现在热身那么久，应该还是跑不赢我，我随便跑应该都赢他。你看他，你看他，给鬼给拐的。我站在这边等他，还跟粉丝讲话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这边等你啦，那么久。白痴，要热身一下啊。不然等一下跑输你怎么办？我们先来讲一下到底的游戏规则。这个比赛规则呢，会从这边就是200公尺的起点线出发，我们都会在200公尺的距离当中，终点会在对面的斜对角的地方。待会第一站会先由我先攻，所以我拿 GoPro 8，摄影师拿整组的稳定器加上相机。那第二站呢，我们做交换。这是两站当中，我们来比一下到底这两场谁会比较快吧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发 ，Go。准备了，你好了吗？好了。3、2、1 ，Go！ 33秒，可恶，没破纪录。好，我们刚刚看完慢动作回放，没想到竟然我们差不多是同时间进终点，成绩是33秒。这样看起来我挫赛了，因为我下一站竟然是要把小的相机交给他，然后我要拿这么大只的。完蛋了，休息10分钟，我们开始下一组，出发。接下来我们即将第二站，现在我换上稳定器加大相机，然后摄影师换成 GoPro 8，虽然还是很喘，可是我这场尽全力，好不好？我一定会尽全力。200公尺，准备，预备 ，Go。哇，13秒，讲不出话，这样跑的秒数比上一趟还慢太多了吧？拿上这个稳定器，超级重，手根本摆不动，不行，我又想大便。既然只会去大便，那就我来结尾吧。那我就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就记得按赞、订阅，记得开启小铃铛。想看我电报哲威教练的话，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。拜拜。